嗨，这里是故事转弯的地方。你有想过环游世界，在 hostel 醒来，发现竟然有人在房间乱尿尿吗？或者隔壁床直接 live 做爱做的事情呢？今天这集要聊聊背包客的落脚处 hostel。就像台湾的青年旅馆，通常是有上下铺床型的房间，共用卫浴，价格亲民，然后地点也不错的住宿选择。不过对台湾人而言，大家普遍还是不喜欢跟别人共用空间，但对我来说是一个利大于弊的选择。所以我今天也统整了这一年旅行下来住过的那些 hostel 的缺点、优点，还有我心目中的宝藏情侣，还有一些小小的 tips。那先来说说住 hostel 4个常有的疑虑好了。第一个疑虑是隐私在哪里，男女混宿到底安不安全？通常我比较在意的是床位有没有帘子，因为如果有的话，就感觉会多了一点自己的空间。再加上如果这个床位它是有床头的小灯和插座，你就整个人就可以窝在你这个小小的空间，其实也蛮温馨的。但如果是没有帘子的床位，我也会把我洗澡的浴巾塞在床上面的床板，当做是一个帘子的概念。至于男女混宿，其实我并不是太在意耶，甚至我有时候会发现女生房还比较常看到女生在吵架，那厕所也要等比较久。像我当时在泰国的拜县，爱尔兰的室友跟巴西的室友就在吵架，吵冷气到底要不要开。在秘鲁的 Cusco，以色列的室友早上5点在房间边化妆边聊天，被一个澳洲的室友骂到不行。唯一一次我遇到比较惊恐的事情，大概就是当时在土耳其的 hostel，有一个喝醉的男室友半夜要去上厕所。你也知道，喝醉的人就是做什么事情都很大声。当时我就已经有点被吵醒了，然后他回来的时候又找不到自己的床位，他好像是想要开我的帘子，但我整个人就是坐起来，我就在他还没来得及打开的时候，我就骂说 "What are you doing?" 他也被我吓跑，说哦 sorry sorry 就跑走。但更排斥的是，他就跑上去我的上铺去开另一个印度室友的帘子，他又再次被赶走，才回去找到自己的床位。那我刚刚开头提到的在房间内做爱的事情，我也是遇到过2次。可是我不是在说我，第一次是在墨西哥的 Tulum，半夜3点 party 结束之后，我回到房间，我就很怕吵到别人，所以我动作就很轻，跟小偷一样，也不敢开灯。但我进到房间之后，我就听到叽乖叽乖叽乖的声音，我停下脚步，我一直听这个声音到底是从哪里来的，我有点分不清楚是楼上还是我们这间房间。当时其实我本来是不知道，就是在到底发生什么事，直到清晨5点半，我又听到那个声音，叽乖叽乖叽乖。原来我发现是床铺在摇晃的声音，还有人类喘息声，我才恍然大悟，哇，原来是这样哦！拜托，床位超小的，有需要这样吗？第二次是在尼加拉瓜的格兰纳达，我跟5个一起旅行的以色列人同一个房间。当时我就在自己的床位这个小小温馨的空间里面安排我的行程。那其中有一对情侣也在房间，一个男生用 Hebrew 叫他的朋友，但他的朋友没有回应，可能就不在房间吧。突然，对，就是这么突然，我先听到吃东西的声音，然后后面的15分钟还是20分吧，就是大概你在 A 片里会听到的声音，就是这样。所以回归正题，女生到底该不该就选女生房就好？但我觉得有一个还蛮要注意的，就是我觉得重点在这一间 hostel 的评价，因为就算是女生房，也不是每一个人进出都会锁门。我还蛮常遇到，就是房门就是可以随意进出，就是没有上锁的状态，甚至是有一些的房门它是没办法上锁的。所以我通常会选择 Google 评论4分以上，就是至少我可以确定这一间是没有发生过事情的。那我也一定会认真看评论做功课，但重点还是随时要提高警觉。那再来第二个疑虑，
房间的卫生跟环境到底干不干净？先说我算是蛮随性的人，就是没有到洁癖的程度，但我也不是说我不干净哦。我是不会因为便宜选择那种恐怖的旅馆。这个概念大概会是，如果你比较洁癖，那你就多花一点钱选好一点的住宿。但我刚刚在 podcast 开头也有说到，有人竟然直接在房间地板乱尿尿，到底是怎样？当时我在秘鲁的狗狗避难所当志工，好消息是这不是发生在我房间，原来是有一个喝醉的美国室友 party 结束之后，他找不到厕所，他进到一间房间，走到角落就开始解放。我隔天早上起来听到他同房的荷兰室友说，一开始以为是有人打翻水，后来越听越不对劲，这滩水好像有点多，才发现原来是好像有人在尿尿。所以这一题要怎么解呢？其实这种事情蛮看运气的啦，怎么听起来有点无奈？像是我在21集有提到，我住进了一间有床虱的房间。我去之前，其实我也有查评价啊，那整间也就只有我被咬啊，所以就经过这件事，我就会知道，可能我其实就还要额外再仔细检查床铺啊，才能多一道预防的程序。我的心态其实后来变成，我允许一切事情发生的可能。我不是放弃，我还是会先做好准备，但是就是事情发生了，就要想办法解决。第三个疑虑是，房间住了好多陌生人，那我东西会不会被偷？这部分的话，我就蛮幸运的，在 hostel 没有被偷过。其实只有在路上被抢啊，好像也没比较好。我比较常发生的是，我自己会忘记带走水瓶啊，帽子不见啊，或者是颈枕忘了带。身边碰过的旅伴，东西被偷，大概也是可能他穿了有名牌的布鞋，行动电源乱放。其他我倒是比较少碰到。在我本人外出的时候，我的重要财物我都会放在柜子里上锁。还是那句话，就是提高警觉。大概可能我打扮的也比较像穷穷的背包客吧，总是背着一个帆布袋。不过如果真的很担心的人，就可以听我前一集有比较详细的分享一些我自己的防盗的准备。再来第四个疑虑是，房间那么多人会不会很吵，没办法睡觉？这题其实跟环境卫生那个很相似。Hostel 通常可以选12个人或者是6个人的房型，当然人越少，价钱也越贵。一般来说，愿意花多一点钱选择人少的房间，都是蛮怕吵的人，大家也会比较注意动作。我自己本身的话，就比较常选择6个人的房间，但就是难免就会遇到一些超过晚上12点还在讲电话的人，或者是清晨5点在讲电话的人呢。但我自己我就会去敲隔壁的床，请他们不要吵。当然，我在哥斯达黎加，我也有去叫一个早上6点还在讲电话的人不要吵，但我就被回嘴说，我住在这里这么久，从来没有人跟我有意见。好吧，我就也翻个白眼，我当天就离开那一间住宿，就不内耗。所以这里怎么解？就当然还是耳塞啊。就身为一个在台湾蛮常失眠的人来说，我可以这样3-4天在 hostel 之间这样换来换去，还是要感谢耳塞啊。所以选择适合自己的耳塞就出发吧。听完这些，是不是就已经觉得累了？为什么还这么爱 hostel 呢？经过了前面的地狱，这一段要拉回 hostel 没有办法替代的好处，主要有2点。第一点是，它有点像是一个旅游的资讯站，尤其是在拉丁美洲旅行，不像在欧洲旅行，社群媒体上有非常多又很新的网络资讯。所以在拉丁美洲旅行，开口问永远是最新的即时资讯。比如说在 hostel check in 的时候，你就可以顺便问附近的治安情形，往哪条路走比较多吃的，往哪条路走会比较危险。那又例如说，我在智利的阿达卡马 Desert，我知道我想要去爬沙漠的这个行程，但我没有具体做功课。但我就借由这个机会，可以跟室友聊天，问问他们有没有推荐的旅行社，还有推荐的行程，就也是一个 small talk 的话题。第二点是，这是一个找旅伴的好地方。其实 hostel 有蛮多种类型，像是比较 chill 的、比较 social 型的 party 型，或者是适合工作类型的 hostel。
我个人是蛮爱 social hostel， 是很适合独旅的人。它不像 party hostel 总是在狂欢，每天都是 party。social hostel 比较是属于周一到周日都会有不同的活动，例如免费的学社交舞、做 taco、电影日、烤肉日，不免俗的还是有 party 日，但是它的频率就是不会那么高。所以它提供了一个免费或者是便宜的活动，让住在 hostel 的人都可以互相认识。大概我 Podcast 第一季的17集里面，大部分都是这样认识朋友的。还记得我在尼加拉瓜的 hostel 遇到一个蛮疯狂的老板，他是一个墨西哥人，他也是非常热爱旅行的背包客。后来和姐姐合资经营了一间 hostel， 把他们在世界各地住过的 hostel 最精华的社交活动都融入到他们的经营理念里面。他们希望提供不只是住宿，也能成为当地的一个社交跟定行程的中心。他们觉得这样才是 hostel 的灵魂。同时，他们也体谅不想一直 social 的人，他把公共空间规划成 social 的一边，那还有另一区是放松的，两个不同的区域，让所有的人都可以好好的享受。所以今天最重要的是，好的 hostel 到底要怎么选？我的答案还是一样，就是用问出来的。我心目中到现在，我第一名的 hostel 是在瓜地马拉的安提瓜。当时我在另一个城市，我又再次遇到了德国的旅伴，他大力推荐了一间 hostel。哦，对，他就是那一个第16集有提到让 hostel 房间大淹水的男人。这间 hostel 叫做 Barbara's Boutique Hostel， 环境真的非常干净，每一天都会有人帮你换床单跟被套。对，你没听错，你住那种上下铺，每一天都有人帮你换床单被套哦。我当时还是住那种12个人的上下铺房型，但我连续住了2个礼拜在那边，每天都睡得像猪一样。免费的早餐也是很厉害，有各式的炒蛋、吐司，也有比较 local 的那种早餐选项，而且每天下午都还有免费的蛋糕供应。hostel 老板是一个瑞士人，他在装潢上也看得到一些欧式的建筑跟装潢。交易厅它也有各式的沙发跟蓝骨头，躺下来真的是会很懒得动。大家也很常聚在一起聊天啊，看电视。屋顶上的天台是种了满满的花，红色、紫色，真的是超梦幻。我经常就躺在天台上的沙发，就这样看着远远的火山，整个公共空间都非常的温馨舒适，让每一个人都能够像在家一样的松弛感。这个真的就是我会想要再回去的 hostel。虽然说 hostel 的床位很小，少了一点隐私，但你总是能遇到来自世界各地的室友，还有疯狂的旅伴，在旅途上也增加了不少记忆点，才是最美的风景。好的，那今天就先分享到这边，我们下次见喽，拜拜。